Tandra Shofter Tongan Jictinana, Dixon Hummer Kirba Concert. Tandratun Bichuji Chambi, San Brando Batam Chip. Dress Ariel Haika Dono Jinerka, Tulum Todan Make a Namta. Druak and Jitanum Chetamper, Tamchirka de Dagi Churtano, Cordan Lamar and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Scosson to Jing to the Saldo Solo Canzon Dorsum Garba Kerasa Pamakara Jimbanya Kerna, Sodran no Tirtona Jatsaso, Quater Lama Namla Solvahandi, Zonam Zibi Jandun Chornita, Tujilon Tonyam Bim Tangava, not to the Timber of Rebeater Juvichen. Kurdi Chukar Tobian Honchinaba, Timid was the Javla Sorvanti. Hipsak and Chinandola Gypsy, Timid was the Rayon Tilla to Terrence of the Watersaran Honchin and Amki and Amjuruba. Jimmy Alambi Javla Sorvanti, Pabanjit and one sugar to Jim Triller. Drova Tarlan to the beat, the Hononchova, and Ritsa Tondon Honchin and Amjuruba. Jimmy Jarvi Niagara Sorvandi, Chester Jarvi, Tibo Shavala, Master to be one sugar kawar, someone bunch of dinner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a one Boro Sorvandi, Tomala, dear Sonia Bouton, Mantle Manurungsman Doms de Pa, Savlam of dear Chuji. Tambini mi javla sorvanti Samso Chankorongerum Bumala Kamsan Shurkir Tomba Honchinapa Nardanon to the Zobal in Dilsare. We're meeting a one boro sorvanti Tonjid Gombi Shanless in Lapo. Simularic Tonjin be Rangelaston, Ron Gombi Trotsadani Patan. Hartulatinum Shadbao, Domizela, one number of centuries, whether to time be Janson Salams at the bar, Stavlami Javla Sorvanti. Cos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ara Shinjilo, Rixalonki, Jankum Salati. Choose out Domitum Tanya Baton. Kanumsan Chirking or Kim Sotan Barnga, Gibson Jan, earning this time to Jelsa Quarta the name, Choman Sosora, Kalachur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am Gonza, the woman Chigi, Portana, Tixum Sanji, Kenji, Nida, Ransom Chirking on some Tom Zedapa. Sav Lama Namla Solvandi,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strans and Be Simni Tulvata, Vardo got Salarongo Kibar. Tixum Dixanamji to G. Chindiran Jida Tulvara Shenji, Namkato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 to Brazil Bisanji, que j'ai Hirnata Damba, Chow Dorjin Chanchimbo, comme Kitsin Daniela Tobrepsia. Te Tobrepsia, which it Zobachimbo, Honchenetic, Mundo Trigger. Comme la mise longtemps, Zundi dernier chabripsi bala, Tomr Laton, Varta, Jonton, Tamaran Juton, Somio Pali, Titombo, Laton, Somio, Niba, Jonton, Shabak, Camiens. 典礼答案根本上师，祈祷答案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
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起心地前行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大众顿定人啦。در زوبا چیمبو نو چنین تیک تمون شنن کو منرو نم څومن لما تم بيزال جن چرتا ورجن د جتور د شاواندلا سمیا تمون شي منرو تمن ننگر منرو nyamlen ngurji chalgni lam poit ta samyo pali ti tombo ke kept tombo tenin la tanjur ni berkawatan se martabatan koru ni yagmi les de Taripin, Kirnin Tambatan, Tuyo Pali, Ti Tombo, jette contre rien, contre Tanseneta, Terenke, Kasana, Kirnin Tamba, Cabni, enfin. 论义来是大圆满隆起心地，供不供之前行有无等上师五妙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那么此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尼和一之上师分六。而前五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六，一之上师。哦，那对。他这人个Hirnin Tamband la Yang 去年比年次当还是去节人吧能把你要可是。而今天所宣的一指上师同样分为文法的方式和所宣之法之次第分为两种。哦呀，对那去年比年次个人吧，他们觉得去的当时你不干下不干事，当站在这刚好当。跟许个人把他们去上了满足了这个娘是灵故事。文法的方式呢，跟之前在夏满兰的时宣讲是相似的，动机和行为趋势为颠倒而如理如法的。听闻今天的法。哦也对，对的去年比年是个人把他们去的刚好当跟许个人把他们去的。电的样个前边真跟红的去码头的那种的去用的把子知不知道呢？去用的把子知那个的你把有那马里斯。那么这个文法的方式主要取决于动机无修，尤其是这个动机，如果动机没有转变的话，那么自然你是无法修成一个清净的法。那么清净的法，那么就是不一定就成为清净的法的。哦也对，去的土巴到三巴、公巴，刚先难呢，去用的巴，那等着呢。去20年满把子，他这不就得干钱的意思？不管是文思修，那么就是词，就是说是清净的；那么居要的，那么如是不是心相，而就是说道貌之相，而如是居要的，那么如是去做是最为关要的。哦耶，得的满呢，去20年当，得的满把。去的可能个三八三不想这个三个这个马人呐他欠这个你都年这到个中度个三八通度个三八个过年的去的入上呐的但是去的千的就是的合算的，千的就是去的合算的。如果不这样，就是只是道貌之心相，或者是没有被菩提心所摄受，而只是就是说欲利
称赞如是所服的话，那么你所修的法只是为今生比今生所服了。哦呀，他得到公路的拉萨是特殊的马特那，公路的指定个那现的学识和所那，他去入世他们的。人个去是这个有三那里单呢，去用他把这那这虚有的马里，但地讲人个还有说那里，人个还有说呢，他些时间呢的去是这开呢，些时个去的这次他们去的指定讲呢，他现的学识的在。现在学识的课说呢，对我们去看到呢，对人个去用的把人就去看了，人个心了，就把民的生子，对干么子呢？这些。因此知过就是要详细观察动机。如果这个动机比时间错付的话，那么自然此时属于是吃时间的。那么自认为这个在自己的修行，其实就是自己在欺骗自己。有些有心当中修行的话，那么如果被时间所缚的话，临终之时只是后悔懊悔，除此之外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哦，也对。对的讲呢，但他去年呢，吃的公就干些难呢。人个sem jit la tarni konlon de chimze joak de tarjit kalchineris。因此之故，不管是文将或者观修，那么总之修持佛法只是要观察相续。那么观察相续，反观之相续，就是自己的动机是何种动机，这样做是最为关要的。哦呀，对，对到konlon呢，他所有的。мозг ентене зонте сем ла штуха манчер генчер джартон че монбозон на штуха的 харкионрис。那总之，那么这个动机的话，也如是所宣的，就是一个人的话，自然会起种种的，就是不同的种种的妄念，妄念会升起的。哦呀，对么这单呢？他的他们知道呢，我们么子个战绩家当成本，他们知道都吃了的是，大概因那的战绩根本的，人们别呢没给瓦个干喽，人们别呢的罗马战绩干喽，人们别呢是给干喽，是个那点他что话子没给瓦что话子的罗马战绩что话子的，给что话点什么马多家，点战绩结婚马的是。那么升起的这个分别念和妄念是种种的这个妄念，那么此就是百千万亿的种种不同的。如果此就是说去详细观察的话，包括这三个当中，就是要么就不善，要么就无记，要么就是说是善的。那么这一包括在此三无记、不善或者善当中了。哦，是。这因的个呢，大家，那有这谈这个人格性的。人个看那的老的，人进来是对的呢。人个sem看那的老的，人来是对呢。他会这个讲呢，他那个去着，tu什么工作些个有劲的，三百公路，他起码是个他的，去是头个，他们这个不对。因此，这个在座的大众就是以自心反观自心。那么反观自心，比如说现今我们所做的闻思修，那么这个动机是出于何种动机？要反观自相续。对那会那俺这是个人那人个俺对人去下个呢，他对人个去下个有觉得他三百公路起么子的呢？我去下个就三百公路的。parcheza loma tembazi ke chushakok. De tanri ta ji jikting ta ta ke on lagmun ji kanhon ke chushakok. Ta ta jalam rita na ngumi rgi kanhon ga na Chuma mai basi guna giu kanlo samba nguma zige
的同里日跟我的这个身高，这样子马多这个时候呢，的麦克，的现在这个今南把他们这的的亲们之类、跟我们之类，人跟人啊是对。比如说我在讲法，那么反观自相续讲法之前的这个意乐和动机知识，大部分都在无记状态当中，偶尔就是有这个善缘的这种动机，那么最少的就是所谓改造的这种善的动机是很少的。我就是这样的，如此般的，你们的动机是何种动机呢？呀，个点着的，都刚好的了，我嘛，他别人会呢，还是对那个出头呢，他的亲人把来取下过来的。东南亚个地那我的去那个样子呢，我下记得铁路嘛，但是刚好这个马头没得去下过呢，等我带人去下次他们记得罗马丹子，罗马丹的什么子的呢？都去下那个呢，给外人嘛的，都去下那个这个外人嘛的，但这买呢，都去下那个潘纳达嘛的，都去下那个诺达基的嘛的，这到了。罗马单机讲罗子呢，前南巴他们这个去时候就对嘛，罗马单机讲罗子里头，马里让个呢，sem进来出来看那的过的是对。比如说，这个我讲法只是坐在法座上讲法，外向的话在讲法，但是我自己观察自虚的话，大部分都在无记当中。而此无记的话，既非是善，也既非是恶，因为既非有利，也既非无害这样一种状态当中。那么如此的话，在座的大众，你们是不是在这样一种无记当中要反观自相续的？这第金本的我嘛改进的，我嘛改进的，够呢。的改进的够呢，第二学的、三学的、二学的，第金本的学的改进我这的是。那么此时这个时常都在讲解，那么这个是非常的重要，非常的关要。为什么每次都在提醒和教诫当中？因为它是非常重要、非常关要之故，在教诫和提醒大众。哦呀，的刚好的，特殊一节的大节的。To be caps gunner, to be caps, to nyam be caps gunner, to jubi caps, nyam tund chabi caps gunner. Tana Omarn ben hon shizi, Sarsing donzina, the conhont the target, the calcio, the calcio, the inris. 因此，只顾观察动机，就闻法的时候要观察自己的动机。同样的，你在打坐之时也要观察自己的动机，甚至你就是哪怕是念诵一句六字大明咒之时，也要观察你的动机，是非常关要、非常重要的。哦呀，对，对，因此这个人呢，对，早晚的我的生命的，三把人呐，撒旦滥用人，三把人呐，撒旦滥用人送，他第一个呢，三把的。sem的作用上sem呢给的根基交不应上力呢给的根基又不应上就那顿着上要看等的早晚的去怎么早晚的 sem 的话怎么早晚的 sem 的给呢让是可靠呢的另外你讲的给呢 sem 的没给呢另外你讲让是可靠呢的没给呢等的第金本的 sem 的来大家的改进的为什么重要呢？因为心就是根本，心善的话，地道也善；心恶的话，地道也恶。那么心是善恶之国王，那么就是身呢，就是善恶之仆人。那么臣，那么仆人般的。因此，这个心就是主要做善，也是主要取决于这个心；做恶也是主要取决于心。因此，这个心是最为重要的。那么就是应该。就是时时观察自信是最为重要的。哦，这话没那样个没人说，这话对那样个他们知道那对罗马的没头他们知道那对那双就不打的意思。因此，如果就是根是要的话，那么职业也是要；根是读的话，职业也是读，如此所宣办的。对的，但因让我的玩的拉马了，听日出的这。삼탄 참 추지 냠이 턴jet
dirta shiko jita ta chu jinda ruwak dana chu mayin bazin ruwak rang ko na di jimbar taon taga jisi 那么就是长期的意志丧失，长期的一己激进之助，长期的闻法，长期的修行，长期的打坐。那么此等法有没有如法行行，要自然就要时常去观察，反观自心的。哦呀，对，他得到了，天南把他们自己打打，对去日节打打个那我是做把进步个那真的也进去跟地头不得的，你们一个月记得。Perciva konan tanga nak nagni ti nak jibale targo samji tertag samba konon chetati mze jo yez öda samguduk o nga ji odong da arjalpo chapa jibata muki jibale tarsik shirta nga yechina taravla maptinda da zuqachimbu chunyam seleni te yez china bak konon jikchibji konon timsga yon yez yo marif samg Tindicon, ta lamantica notela, te cherry tirta con samba message niba min risi. 那么自然在座的大众在这个现在在闻光明大圆满法，以修也在光明大圆满法。但是这种就是说闻修的这种动机的话，比如说是为了疾病，或者为了莫障，或者为了国王的惩罚避免，或者为了避免饥荒，这种就是救危的动机，应该说是没有吧。但是善愿的动机不一定，那么就是没有了。哦，也对的。会拿他。Chichaga nyo na kono mare puna nyingkok sesadana pamma dandirka chotin za korai jiyo nari tana sontana tsama kambu ta korai ko nari tsama kambu korai ko jita sambi kanlo chimziri zina sambi kanlo ku te nak na gdong na yamo ki chabar chawana tarta kawana tsiro leji nak kawana te mantana Kanga chutam meni zewana na tema skinat seguna na te zamam nida manjo na on tam chitana la parchiwa de yoner terta ko korai ji ko samba kanho chimdre ku nat la si tam to samji samba marto kende koraji dadana na te ranji ji ordoni waksa tam chi ba tam chi tagda de te zen semchin ji ton tangi sego ti che de samgon kombo yenre khu terta lan sende那么，比如说，在座的有些去过，就是白马登的这个菩提塔。那么到去了那个地方，大部分都是为了这个就是病或者莫障，尤其是食道病，就是生生世世的一种病。那么消除之，而就在转扰大部分，二就是为了自己消除自己的二障，二就是利益众生。那么这种动机是很少的。哦，也对不对的，各位。다 지금 락문지 컨호싱도 지다 간레지나나 친 안더가 다 ರಂ그 추즈 좀나나 지금 추리 동보 라마 디 ರಂ그 르출라 시송 라마라 틴 원자 지 론자 지 다티 완로 레지데는 참 년드브리오는 데fit 든주 이나 다 근지는 다더 라마 치즈마 텐레 원베르툴라 치즈가 로 치즈가 단네리 완로 치즈가 톱뇽네린 참 년두니 이뇽네린니 단더 라마 이네리 세데데 참마그 자허지 어단 단지 어디 너로 랑스 지금 벌와이 시온네리 단등이 르툴락시 마소 추즈 마드 원로리 마지 라마라 마티나 젠코나 샤마펫 가단 마테 누르론스 진마리 다터타코나테 톰도 론도코 삼바텔라 다 머기와 건호 락문지 건호 제네리니 다티 락문지 건호도 데 고니 데 추 투섬 곰죽강 신나는 추용 딱바 말이 추터터는 다 주바스 추용 딱바 말이 추죠 어즈년 데스
那么善缘的动机呢？比如说你修法知识，那么比如说依止一个基金支柱，依止上师收灌顶，收这个就是传承，或者收闭关或者念修等等这样去做。那么这样做，比如说就是依止上师或者收灌顶、收窍诀，那么或者收窍诀、收传承，或者收闭关念修。那么次等就是为了什么？为了就是他是这样闭关过，他也收过灌顶，他是念修过、闭过关的。那么自然就是说别人恭敬而脱毛铺垫子或者财物供养，为了这种就是为是不善的动机。如果没有依止上师，没有就是说没有收灌顶，也没有闭关，没有念修等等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别人就不会恭敬，也不会铺垫子，也不会供养财物。那么如是的动机的话，那么这就称之为善缘的动机。那么此是属于是不善的，就是非法的形象，就是说形象而已，道貌之相而已。哦，也对。这到个公路要跟的那有天南北谈起来，这也只能送，也让我是得，也只能送的确实也让我是晚上吃的忙我是拖啊，也只能送的那拉玛了，对呢，只有的呢，您这个人啊，这个拉玛是一个啊，都这样的，一个啊，做个人的，下很的，二等等的。我听说了呢，这几个人的，这个人的，这马子呢，这个俺这个年轻人，拉玛上在这个，这俺接人，这个国贸人，咱们这一趟的，这个300个要给他买去。这家没事就有那么的，有那的事，人个大家都是，这有那他这个人的还没人什么的，虽然人不真的，但虽然都大过那的事。那么这样的动机有没有？比如说有些人到亚青以后，住在亚青的时间也很长，一直在上师的时间也很长，受的灌顶或修的法也很多。那么这样就是为了这样做，就是为了在别人恭敬会脱帽会铺垫子，也是这样做是为了，比如说以后得到更多的供养。那么这种有没有？那么这种有的话是称为是不善的动机。有这种动机的话，如同佛度般的要断除它的。哦，也对。这印地讲那这以后给他们给打的，他们多那，这他个讲了有那，没给话讲了在那里呢。他人个都人的我们，他这个当人个进来得的，他人不听的，他什么人什么的，还是这个没什么对对的那这个讲了得他这么人什么，啥子一个那里。我第一等个罗马等级讲了是呢，罗马等级讲了的，为那女子去的吧，他说话他，多那人个吃些那的啦，给这个讲了三百这个面这个，这人的。زان دي زان لفتي ده رنگ تفسير جترتا ولا لو ما تنجي كانوا سينريس。那么如是的动机其实有没有？有的话，如佛度般的要舍弃它。那么首先要观察，观察以后认识要对治。总之就是说，断除的无法断除话，作为我不应该有这样的动机，应该如是去做的。接着是无记的动机，无记的动机说别人在做什么，我跟着做，这么这就称作无记的动机。哦，也对，他。기회 건로라 기회 충어 기회 전 기회 침복 건로 없으면 기회 충어 깨르지나라 나 크르마즈는데 ngansom sam ko dungal tanem thori sam ko kombo thomdo ko samba ti go ne kan ne hondo na ter o chiun jang ko no sing tu jiran yak sik bo ta na tartam khurwa ritu ko dungal tele tharda nyara drapchim bi kombo thomdo ko samba ter jiwe chimbo ko kono ko samba karezina ara matana zen semchin tamchit ta na te ashtiba khamsum korwa ko dungal jeta de dungal ta ta ko zobi sanji ki konfon ko dewa ko jeta dewa ni dewa ni ka ta ardando ko samba terine ta ken ko nerjina na jiwe chimbo ko kono ko samba tand tombo te sem ko zo sem ko chu sem ko tambaten sem ko hyujin te tenda te do tombo chit tenda za kono sanchi ko sem talana te lo jonjite kal chen res。那么善的动机呢，就分为小、中、大。
三种师父的这个动机。小的动机呢，自己一人，就是说从三恶趣中脱离得到人天的果报，就称之为小师道的动机。中师道的动机同样是自己一人，从这个三优六道的这个轮回当中脱离以后得到声闻缘觉的这个果位，成为是中师道的动机。大师道的动机呢，不光是自己一人，那么所有的众生就是远离，就是三优的这个痛苦的苦因和苦果，那么得到就是说究竟的这个安乐的这个安乐因和安乐果如是。那么这个就是首先要改造，以正着正念如是，就是唯有这样一种动机如是去改造，应该这样去做的。也对。这到个三把相处的心性对的人心情他们去dungal个觉得dungal dungal dewa个觉得dewa你个当而单独个三把第十的人个这把图巴的三把公把看心呐，这到个三把可能有呢。他听有呢，他er give 可能是他gojo看过的是gojo ter go呢是。如是的菩提心所摄受，也就是要居住如是的意乐，也就是说一切众生就是远离苦因和苦果，居住就是安乐因和安乐果，如是就是被菩提心所受。那么需要的善的动机所要居住的，就是如是要居住。他得到这个可能个人把他们觉得。双龙满足那这个国内，他对人个觉得念过是。如是的动机就是取舍为颠倒而听闻今天的法。他对人个觉得干的是呢，就把黑人单比吃讲不得的是。今天所选的法是第六，就是一直上师此引导。对，对了，前南把个早是牛。die hier niet een beetje de la zazu genyona terjida tarta de hier niet tinsel de mahi tamiz hi goji chance kauna de choose redagse。今天所选的这个一指上师，那么宣讲只是希望大众一定要认真的听，因为这个就是一指上师必须要懂，无法不理解、无法不懂的这样一种很重要的法。对，这里呢，他hier niet een beetje de segunan de sapje kan de hisona, lama zing du de chimzen de hako. Lama la tin gozi的chimzen de hako de ton ton jose。如果你能就是认真听而理解的话，自然你就能理解什么是上师。那么就是依止上师如何去依止，自然你就能了悟了。对。但是当适应那个这个拉玛拉丁的二个人，拉玛拉丁二个的，拉玛个拉玛我们去。拉玛拉丁呢，拉玛拉丁呢，要个的呢，拉玛拉丁路的我们也是上面去没能在这里。虽然现今的很多人有没有依止上师？虽然依止上师，但是上师没有认识上师什么是上师。同样，很多人依止上师，但是如何依止上师，仍然很多人没有了悟的。对这个呢的。hier niet een beetje de lama跟参与到lama啦，电子的，这些有的人的，他虚构性。因此，之故这个依止上师主要宣讲就是上师的形象和如何依止上师，那么就是所选的是此法。因此之故，希望就是大众必须要理解它。对，他lama la mahtim bersajin de bilurjin doji tamchi ne。一切佛经和须部会论点中从来没有提到过不依止上师而成佛的历史。对。同居实样让座当破出去，萨lâm chỉ yon dan chỉ ba na xí chẳng men resi。
我们在现实生活中也可以看出，通过自我造就或者有胆有识而升起悟道师地的功德的人，一个也没有的。也是这么意思。让他这边先进他们这，落笔làm là nam rig zovanit tharvatan nam rig zovanit tharvatan thamchin chimbi lam la loa himid tarton ta ngong korvatan son resi 包括自己在内的一切众生对于邪道倒是很有造诣的，而对于解脱会编织的僧道，却犹如无依无靠的盲人，迷失在旷野、空旷或者是荒野中一般，直至生少。这混了马丁不是，人不起来呢，诺鲁兰比会灭。Tina Giu Hinin Tar Giu Chokbon Tarvata Tamchin Chimbi Samkin Monsum Yimbi Shir Gibi Dinner Good Eson 而且从来没有不依靠上主而从如意宝舟中取宝的例子，因此说善知识和好道友是解脱或变质僧道的正式向导，我们务必要毕恭毕敬的依止。也对。ta lama zing du jitala tin shu go sirta go thana lama ta mit thamizin ta yin sirta shu go amatas 那么大概知道了为什么一直上师，那么这个上师是无法没有，就是无法没有的，大概已经了解了吧？也对，那送吧，对对。Lama la Martin Tennyson, the Saint Gissin is on a compound and drumness. Tam door, get a tamchin knee, the so mean racing. 那么在此处所宣班的，如果没有依止上师的话，那么成佛在佛经或者虚部或者论典当中都是没有这样宣讲的。也对。Lama means个人个。Lama Martin is a rank Kashian, Yigi Mons or Law. Titanga Rangyams landed Yundan Gelastin is the Darsic. Tim Trul Lama Martin is a girl, mean is a girl. Rank Shursun Dimzian Sag, Zeda Ranzota, Putsugone, Tasada Lam Yundan Chibana. 同样的，没有依止上师，而且翻阅很多书籍，而且自己去实修，而且是自己去修持而生起功德。同样没有依止上师而自我造就，就是应该这样做，而且生起这个悟道师的功德的这种人是一个也没有的。也对。这的大让大。jen simchin tamchit kamsum kurwala di chem tarwata tamchin chimbe komho topsi ke lam yontba ston min huerna lonwa sta tertonte Gormon that Kurvata and Janrin. Tahirna Loazga Ninia means on a ton chimbozga de Gonkur Sona Ti Loat Harsagan Jorgo Samji. No Hosagan Jorgo, no Sagan Jorgo, Sansagan Jorgo Sam. Tirta and Jotumnerizin and then Jotum Maris, we did on tunes on the race, Ranga, Tari Lam, Ranga, Saji Compo Togozina, there Toton Marin, Jimson, there, we tirta in Nana, don't Lamas Garden, thing gone race.
那么包括就是自他一切众生在三界当中漂泊，那么自然就是说，解脱和贬值的智者的这种上师是极其稀少。那么有如这个盲人迷茫在这个荒野当中，比如说一个盲人就是没有双眼的一个盲人在这个荒地当中的话，那么自然他就没有一个所依，就是今天往东往西往南往北，那么自然是没有的。如此般的，如果没有一直上师的话，你想不入解脱或者是贬值的果位是无法做到的。哦，也对。他回那江苏老来那努尔林那住过那结婚了马丁本江苏来的努尔马龙标那会得到现在给有些人打给有直播呢，他话他们亲戚被公布我什么的顿con lam顿打因那里第一是那打个给个你拉马的国际的这个意思。那么同样的，比如说在大海中要取这个如意宝，如果没有不依靠上珠的话，这个如意宝是无法取到这个宝的如意宝。此你这般的，那么善知识和道友，那么同样是解脱和变质僧道的正式的向导。那么因此，这个为什么要一直上师的理由也是此。哦，也对是。第二样，当不说的他，拉玛的黑人单板的啦。sabchinan baksimyok tambo lama tagbat varda lama timbat tama gongshul labat simyok。那么一直上师也是分三的，首先就要观察上师的，中间就要一直上师，最后就是要修学上师的疑心，分为三的。哦，也对。他tambo lama la tag过了，lama ma tag那是个拉玛定年的嘛的呢，当不拉玛得过呢的。因此，这个首先要观察上师，为观察上师不应该医治的。因此，这个首先要观察上师的。哦，也对。拉玛得路清楚得过呢，怎样呢？是所属就呢，足拉索巴，查经济一来位，地大南巴他们去得给有些人。当给直播了，定过的意思。那么如何去观察上师呢？凡夫人本来就很容易随着有伴等暂时的外缘所改变的，所以我们在何时何地都需要依止良师益友。哦，这所是就会那他们真的做了。dorna te trogta ta yil la te zavz maina tirta kon te jir lavina ta tita namba tamchit rgiu khinin ta rgiu trogbo te la tenji de kalcheneris。凡夫的话，就是说，如果不注意或不谨慎，对有班和这个外境的话，很容易转变的。因此，只顾时时要依止这个良师益友的。哦，也对。但是他会拿，现在把他人个，那也现在会拿也现在是会这个阶段，他人个也现在学完了。他人个也现在学完，他。디나나 파르치와 다다는 뭐나 출라 투바 모 예롱 와르테 심마면 삼바 굼바 냠르네 나나테 예롱테 심마면 다다는 예롱라 라마라 팀마면 다 팀다코나테 건스트라 대우체가 소수 지오 생두지 다다가 선디면서 고고나면 소수 지오 생주 팀즈레네 다 다른 게 양쪽 라마라 때문에 마음요 추투 마음요 야런 그냥은 이 마음요 되다 다 지금 소수죠 리동 완데도 탐치때 대이 원비를 출라 손데 담비 추냠스 림비카스 대 쪽장스가
tenji de karchinere na maton trong ngamba zela tinyan mar na maton te ngome te trong ngamba te rang jet sus chiu kan jet te jir ni chenere ne trong gi kyanin ta tombo tan trong gi trogbo ze zwa ji tan tenji de karchinere 那么，比如说，打个比方说，你们是从很远的地方来到雅清的，那么来到雅清去集经之处了。那么大部分呢，之前就是文没有就是做过很多的文，那么思也没有做过很多的思，也就是修也没有做过很多的修。那么现今这个此处的这个就是凡夫，就是称之为这样的一种部队加入，我们可以这样理解。那么这种现今就是说，那么自然就是一直的上升也不是很长的。那么现今到了这样一种极尽之处之时，因为之前也没有很长的时间，也没有一直上升，也没有闻过，没有思过，没有修过。那么到了这样一种极尽之处之时，那么你所解读的有伴应该是善有。如果这个你所解读的有伴是一个恶有的话，很容易转变你的相续的。哦，也对。对，这个呢，说是就刚是来东巴的，一日做一日拉马上不是，天气的在开钱的那么多，去年南巴。做南巴这个天在的，第说是就个，对刚是的，日咱们是日经过那日咱们在那里呢，对因比是那做上不是啦，天气的开钱的意思。因此，之故就是凡夫或者初学者一直一个就是这是良师益友是非常关要，不然的话，一直一个就是说恶知者或者是恶友的话，那么他的相续是很容易转变的。哦，也对，都所有的会那。lama de yang tak ban sanyi ta damba zga tingo ne na marto no lama perna ndo chig chanz la tinna loma te ndo chig chan lama control chanz tinna lama loma te on control chanz jirin jan o lama de jirdan chanz na loma de jirdan chanz jirin jan lama de ngajir chanz na loma te on ngajir chanz jirin ni chenere ne 天地个东部，可能拉玛的啦，特级的改迁的日子。因此，之故呢，就是一直一个上师也如是所宣的，就是如果这个一直上师是贪心很重的，那么这个弟子也会就是很容易转变成一个贪心很重。同样的，这个就是说，这个弟子嗔恨心很重的话，那么就是上师嗔恨心很重的这个弟子很容易转变成嗔恨心很重。同样的，这个上师傲慢心很重的话，那么自然这个弟子也很容易转变成一个傲慢心很重的。因此，之故一直的上师，一直之前观察上师这个。非常关要的。哦呀，对。第二人的人格做，给做不的那还过呢，给做不人呢，对，大过呢。给做不到呢，多吃餐人呢，人格质量多吃，但偏见。哦，热当餐人呢，人格这个热当到呢，公平点就。哦，对，俺这吃多餐人呢，人格这到呢，俺这吃多到呢，记得公平点就那人，点的过呢，他。기 따르다고는 트로보테오는 때 딱지때 갈치네리지 同样，你这个所接触的友伴也要是详细的观察。如果你接触的友伴是一个就是说贪心很重的话，自然你的贪心也会增生的。同样的，你的友伴是一个嗔恨心很重的话，同样你的相续的这个嗔恨心也会增生的。同样，这个你的友伴是一个傲慢或嫉妒心很重的，你相续的傲慢和嫉妒心也会增生的。因此，这个你接触的友伴也要详细做观察的。哦，也对么子的。 会对现在这个大个这个会拿对么子的呀？这个咱那那火之家那这个，第金本的去的那瓦子的，工资的那火这个人家的。这个咱那干肉之家那这第金本的这个的那，第工资的那火那干肉的人家的，对么这个就完了。会拿人个第金本的拉马天啥个耶？ ti jimberton rang trogta gi mergi ti tombatan trogbo kana ti da ti shokson jir joni chenerin ti bishanan tombo lamala yon trbaz taksui jide kar cheneris
比如说一个墙壁上涂的是黑色的话，你经常比如说你穿的是白衣服，经常去摩擦的话，那么这个白衣服也会变成这个黑衣服的。同样，这个墙壁上磨的是白色的话，你这是穿的是黑衣服，而经常去摩擦的话，自然这个黑衣服也会变成这个，就是说黑衣服也会变成白衣服的。因此，之故那么自然就是说你要医治的这个是说这个上司或者是友伴，那么是什么样的，那么要详细观察是很关要的。也对。回那马来西亚真正的拿出的东东拍了外些个东西，罗门说那真正的这上部对啦古年很拍了外对啦样，这什么中华的，你知道不？只有单把运动的单把了对呢，但那。第运动节这上部古年学了他们是点着玩，人那里也送。那比如说普通的一件这个树木落在马拉雅山的这个占香林中，通过数年之后就会熏染上就是檀香木的这个妙香，结果这些普通的木材也自然分发出芬芳的这个占香味的。同样，如果医治一位具象的高僧大德，久而久之也会熏染上他的功德妙相，所作所为都变成他们那样的。也对。他会拿亲自的这那人，很怕了吧的，很让人看的会拿他这个真正个那个呢的，也让我是他就是这样子呢，完事，第很怕了吧的啦，真正个这么子作用的，会第人的这个他拉嘛，给客人上步，我参与打单吧，之后呢参与打单吧是个那，第二单上我的啦，第呢也让我这个玩的，但那。第玩是第罗马的呢，第当第二的呢，第人就那人，第个呢，给客人参与打单吧，我给做不的啦，这个觉得干钱的意思。那么，比如说这一个普通的这个木块，那么放在这个就是檀香林的话，那么数年之后，这个就是一般的木块也会发出这个妙香的，就是它也会分发妙香的。那么跟这个比喻相似的，比如说你医治长期就是医治一个具象的这个上司，或者同样的就是就是所接触的友伴也是一种善的友伴。如是长期的话，自然这个弟子，你就是说医治的这个弟子，自然也会居住他们的这样一种功德。因此，之故就是说，观察上司和友伴是非常关要的。这个的草木也还是很高的，因为前边之前那边这个什么他们这个也还是很少呢，他这我们判读全部要可是。那么此等大众都要如理去理解，尤其是汉族弟子，那么如理去理解的话，对你们的这个就是利就是益处很大。也，大体上都这么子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也。说那么的，他们这个是吧？你的童年，你别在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了一个。Oh